嗨，进来吧。哦，坐。哦。明天早上第一场报告改了，你到时候注意一下。颅内脑电接是动态脑网络机制。什么？不好意思，什么接口？慢慢看。真的变成做 PPT 了，看来今晚是没希望了。真走了，我怎么搞不懂他在想什么？瑞瑞，进来。啊。哦。辛苦了啊！不辛苦，跟着你一点都不辛苦。那个什么脑信息整合规律，我觉得可性感了。哦，不对，我的意思是，就是没错，大脑就是最性感的器官。无论是抚摸、拥抱、亲吻，还是别的，它奖励我们。不好意思，我去洗个澡，你乖乖的。怎么有一种被侵犯了的感觉？不能慌，不能慌，这可是回家的机会。你身上也没擦干净吧？哦，睡也洗个澡。那我先回去洗了。走了。高子睿啊，什么时候这么怂了？再来一次的话，绝对不能错过。昨晚我走了，他是不是还在生我气啊？飞机即将起飞，请各位乘客系好安全带，收起小桌板，调至座椅靠背。谢谢，上次在这里你还是空乘，现在都已经是我的秘书。只是秘书吗？我以为昨晚，我就是觉得有些事情没必要一个晚上都做完。Thank you.
了？你没事吧？疼疼。点击一下。瑞瑞，瑞瑞。你们是病人家属吧？病人已经脱离危险了，让他先好好休息吧。医生，会不会有危险啊？我们肯定会全力救治的，但是你要做好心理准备。求求你，医生。哭什么？你看他其他那些女朋友们早不来了，你也赶紧翻篇吧。我是代表公司过来。这次是抢救回来了，下次就不一定。医生叫我们做好心理准备。以前一直诅咒渣男遭报应，谁知道这么灵。你就不能怀念一下他好的时候吗？渣男除了渣以外，哪哪都好。他会时刻跟你分享生活，就算不在身边，也让你感觉有他的陪伴。只不过，那可能是群发的。他会突然出现给你惊喜，让你觉得浪漫。但他绝对不希望你也给他这样的惊喜。老公。他追你的时候会很甜，让你觉得自己就是偶像剧女主角。但很快，他就会对你说：“对不起，我们不合适。”所以，像他这样的人，没必要值得为他伤心。你说，他要是醒过来了，会不会就变好了？小小，爱情不是生活的全部，没了他，你可以过得更精彩的。